为什么美国之前如此帮助中国，最后还被中国反咬一口？这是一位美国网友在国外社交平台上提出的问题，并提出了美国对中国的帮助。这一话题一经发出，迅速在国际上引发讨论。那美国到底对中国有哪些帮助呢？1900年，英法美日等八个国家从天津地区出发，先后攻占了北仓、杨村和西坞、通州等地区，并在14天之后攻陷了当时的清朝首都北京。而圆明园就是在这一场战争中被侵华的八国联军毁于一旦，无数的珍宝被侵略者占为己有。也正是因为这场侵略，导致直到现在还有许许多多的珍宝被流落在外，最终北京没有悬念地落入八国联军手中。中国的慈禧太后带领着光绪皇帝一起被迫狼狈逃离，随后慈禧太后便派人和八国联军进行和平谈判，希望借此谈判换回北京的暂时安全。但面对中国当时的局势，八国联军内心都有自己对北京占领的小九九，而这其中就有共计七个国家对于关于如何处置中国开展了激烈的讨论。其中大部分国际是同意分割的，因为分割中国的土地不但可以获得自己国家在东南亚的布局，还因此可以获取到更大的收益。尤其是日本等几个国家对瓜分中国这片土地表现出了非常积极的态度。而根据当时的实际图来看，中国的领土已经在众列强们的遐想中被瓜分的四分五裂，而八国联军提出瓜分中国之后却遭到了一个国家的反对，而这个国家就是美国。当时美国对这个提议表现强力反对，这让众多国家纷纷表示不解。而且八国联军当中，美国也不过是个非常普通的国家，而美国却明确表示中国的领土一寸都不能少。但是美国真的只是为了中国考虑吗？其实不然，正是因为美国当时势单力薄，所以如果真的将中国瓜分，美国并不会从中获得更多的利益，反而英法等国会因此变得比美国更强，这显然对美国是不利的。所以美国极力强调不瓜分中国，只是为了自己的利益罢了，所以这里根本不存在美国帮助中国这回事。这时美国网友再次提出，中国清华大学的前身清华学堂也是美国帮忙建立的，那难道不应该感谢美国吗？此时网友再次回怼了这位美国网友，美国建立的清华学堂并不是美国良心发现，其实是因为在庚子赔款结算后，美国手里拿的赔偿款比应约定的多，由于联军之中多个国家不同意，你们美国又不愿意退换这笔赔偿款，被迫才建立了清华学堂。而建立的清华学堂也只是为了增强美国自身的利益，说得客观一点，也算是一种文化侵略。美国在中国挑选了大量的中国儿童加以培养，并送往美国念书，并希望通过这种方式培养出亲美的高端人才。出于这种歪心思建立的学校，难道最后中国还要感谢美国吗？此时的美国网友依然不依不饶，并且再次提出提问。美国曾热心肠地在中国抗日战争中帮助中国歼灭了不少的侵略者，这些难道中国就熟视无睹吗？为什么美国之前如此帮助中国，最后还被中国反咬一口？这是一位美国网友在国外社交平台上提出的问题。而且这位美国网友还强调，在当年的抗日战争中，美国还帮中国歼灭了不少的侵略者，并要求中国对美国表示感谢。对此各位网友纷纷开始发言。在1937年七七事变发生之后，中国为了抵抗日本的战机侵略，便派人到美国招募飞行员，最终以陈纳德为首的美国志愿航空军队愿意参加这场抗日战争。而在这场战争中，根据美国提供的数据，陈纳德率领的飞火队一共歼灭了日本飞机2700余架，日本侵略者被歼灭数万名。但是这支志愿军飞火队并非真的志愿，传统意义上的志愿是个人的无偿帮助，但当时的飞虎队却并非如此。简单的说，这支部队并不是无偿的，而且飞虎队对中国开出的价钱高到连中国政府都没有见过的程度。除了每月发放固定的高额月薪外，每击落一架日本飞机还会另算价钱，这让美国有了可乘之机，借着谎报军功的事情在这里大发横财。在日本的战损资料中曾有数据显示，飞虎队击落的日本战机不会超过115架，但上述提到美国给出的数据却是2700余架。种种行为的解释，美国并不会做亏本买卖。而面对中国为什么要反咬一口这个问题，众多网友纷纷表示，历史事件中有大量的数据证明美国对中国不怀好意。1969年11月14日，当时的中国与美国签订中美商约，条约规定美国可以无条件享受居住、旅行、经商的特权。不但如此，此条约还答应美国拥有中国进出口贸易的关税自主权、自由航行权和传教权。这些条约的规定已经直接损害了中国的利益，
不但如此，从1931年九一八事件开始，到之后日本偷袭美国珍珠港整整十年的时间，美国就不断地为日本提供各种武器装备。抗日战争一共14年的时间，美国就在日本背后默默支持侵略中国了10年，而在这段期间就发生了惨无人道的南京大屠杀，一共高达30万中国百姓死于非命。而对此，美国议员还曾在纽约广场发表演讲，现在所发生的中日战争，其中每100万人被杀害，就有1/2的人是被美国人歼灭的。如果日本充当了杀人凶手，背后的美国就是地道贼。直到1945年抗日战争胜利后，中国内部矛盾问题爆发，后又经国共双方的谈判失败，美国帮助国民党军将25万士兵运送到东北地区，正是有了美国的帮助，才加速了东北战场的爆发。不仅如此，美国还从国内派出将近2万人进入京津冀等地，以此来控制当地运输路线，只为更加便捷地为中国内战提供服务。美国的种种恶行是导致中国发生内战的最大凶手。除此之外，到1950年在朝鲜战场上，美国更是直接对刚刚诞生的新中国开战。为什么美国之前如此帮助中国，最后还被中国反咬一口？这是一位美国网友在国外社交平台上提出的问题。1949年新中国刚刚成立，就被美国实行贸易制裁政策，此时的中国可谓是处处被美国压制。而在朝鲜战争爆发前，积极渴望和平的新中国就曾多次派遣外交人员对美国警告，计划阻止这场战争。而在美国派遣巡航机进入中国领空前，面对中国的警告，美国的态度却表现得熟视无睹。当时的美国领导人还曾嘲讽道，我认为中国的共产党如果要干涉这场战争，绝对是没考虑清楚。最终中国的善意提醒，美国方面根本没有任何回应。而如此自大傲慢的美国，在进入朝鲜领土之后，更像是饿狼扑食一般，在朝鲜的领土肆意妄为。美国领导人还曾放话，只要是朝鲜半岛的领土，可以任意轰炸。野心勃勃的美国军队怎会仅仅只针对这一个国家？1950年10月7日，美国飞机强行越过了边境线，并试图把战争的火焰引到中国的鸭绿江附近，而中国的安东市就曾在这次入侵时被美国飞机轰炸。在这种情况下，不管此时的美国再怎么说，对待中国没有任何恶意，现在来看都没有任何价值了，因为他已经用行动表明了自己的野心。就算是新中国刚刚成立，但面对美国的威胁，就算再渴望和平，也必须勇敢地站出来阻止入侵者。于是有了中国领导人的豪言，出兵朝鲜是必然的，打毁了就当作是距离解放战争胜利迟了几年。所以对待朝鲜问题，并不是中国有没有想法打的问题，更不是美国是不是真正侵略中国的问题，因为美国的行为已经严重威胁到了中国的安全。刚刚成立的新中国对于这场战争的意义，不仅中国领导人懂，在抗战前线的每一名战士更懂。正如一本书《谁是最可爱的人》，其中一名中国解放军说，我在战场吃血，正是为了家乡的父老乡亲不吃血，而我在那里蹲防空洞，正是为了祖国的兄弟姐妹不蹲防空洞，我想让他们不慌不忙地走在中国的大马路上，至于他们想骑车子也好，想走路也好，边溜达边说话也行，如果这些能实现，那该有多么幸福啊。朝鲜战争的爆发直接导致整个世界的焦点都聚集到了这里。在这场战争中，据中国官方统计之后，中国与朝鲜的联合军一共死伤共计61万人，其中光中国就有将近50万人。而导致这么多中国志愿军将士最终魂落他乡的刽子手就是美国。面对众多网友的纷纷回复，最后这位美国网友对此进行了道歉，并删除了提问。